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的视频。我是买了点那个鱼塘真养用的，这个什么过碳酸钠，它是那个一大颗的，这个撒在里面，它就可以起到那个真养的作用。试一下，看看效果。因为这个比较方便，它这个法啊，这个蒸起来的话，它这个鱼塘的水比较浑。我们换一下这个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它是一大颗的，像那个药丸一样。我们试一下啊，它那个丢下水的那个蒸养的效果。看一下它那也会不会起泡了。它那个好像动它就会冒那个泡起来了。难道它是这样蒸养的吗？这个是200克半锰，后面才是银木板，这个是扔3颗。像石头一样，我扔了3颗，这两天看一下那个情况怎么样，看它的效果好不好。我们这两天就不打氧了，看一下。哎呀，过两天看一下。看一下它还有没有那种浮头的情况，看一下这个药的作用好不好。好，我们就回去了。二哥那里今天搞大餐，我去混大餐去。我们的秧苗长得还可以哦，应该有20多公分了，准备又可以插了。走了吧，混大餐去了不？哇，很像你，很漂亮。小表弟呢？啊，我在这里嘛，难怪你跟得过来的是吧？啊，在里面吃，摄影师都不好发挥啊。你给小鱼了没有？没了，停就行了。啊，我还没有。小家伙，凉。慢点哦，一会儿烫。哎呦，你们开小灶啊？要什么饮料？差不多。很好，很丰盛。好了，拿东西垫一下。给他。来了。上菜。放这锅回家。开饭啦，兄弟们坐下来。这个是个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。猪脚。这个是猪脚啊。Happy birthday to you 哦。Happy birthday to you 好，吃饭。开始了不？生日快乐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 喽！没有什么菜啊，全是肉。啊，全是菜。啊，吃了，快点。哎，A哥，新婚快乐！坐头。百年好合啊！啊，早生贵子吧。跟那个。哎，表弟，这个位置给你的。表弟，我按我老板做的。好。阿顺呢？你妈呢？他在对面，马上过来了。好，吃饭。